好，上课了。我们刚刚谈到第四题，这应该是第六组，对不对？这是你们的题目吗？所以第二首诗道别，然后什么镜子哀悼，这里面用了若干意象，按你们觉得哪一个意象比较有安慰作用？好，第四组，对不起，第五组，对不起，第六组，礼拜五了，第六组觉得最后一个意象好像比较有安慰作用，因为，最后面三个诗节的意象是圆规，尺规做出那个圆规，他就说，我们就像圆规的两只脚一样，你在中间，我绕着世界，但是终究还是连在一起的，而且因为你在中间，我才能够围绕世界。很感动吧？很具体。前面几个意象可能是比较抽象或是比较负哲理的，我们也可以问一问第二组他们的想法，因为他们也回答，不是，他们回答第五题，对不对？对，所以等一下会找你们。那所以这些其他意象是什么东东呢？我们可以这首诗一个一个来看。As virtuous men pass mildly away and whisper to their souls to go. 就像好人，我这样说好了，好人过世是就是淡淡的过世，他们轻声细语的请他们的灵魂离去，就是一个好死了，没有就是死得很惨烈。Whilst 就是 while,Some of their sad friends do say the breath goes now, and some say no. 就是离去的那个静静的离去，以至于他的很哀伤的朋友时而说啊，他吸最后一口气了，他吐最后一口气了。然后人家说还没，他还在呼吸，就是分辨不出来到底哪一口气是他最后一口气。如此，静静的过世。第五行 ，So let us melt and make no noise， 就像那样 ，So 就像那样，让我们融化掉，不要发出任何这个声音。No tear floods nor sigh tempests move， 不要动起，就是像洪水的眼泪，或是像暴风雨的叹气。'Twere profanation of our joys to tell the laity our love. 我先讲意思，再讲单字，就是让一般人知道我们爱情之深，等于是污蔑了我们的快乐。所以 profanation 污蔑，其实它旁边 desecration 就是亵渎。然后 laity 是一般信众，意思是说不是神职人员。所以一般人没有经过宗教的那个训练，不懂宗教真义的一般人。那这边不是讲宗教嘛，这边讲是他们的爱情。然后第七行一开始那个字 twer， 它这个是缩写嘛，它前面有一撇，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出来。It were， 它这个出来有点复杂，但是它这个是英文的假设语气，就是如果那样的话就会是。英文今天也有一个片语会用到这样的文法， as it were， 就是讲的好像是真的一样。
不是，我用中文这样讲好像很负面，它其实英文没有负面意思，就是，它实际意思就是我打个比喻，as it were，我这样讲不是真的那样，但是我们可以假设它是那样子，所以是一种假设语气，所以它这边就是如果那样的话，就是如果哭哭啼啼的话，等于是亵渎了，等于是告诉一般人我们的爱情，然后亵渎了我们的快乐。第九行，所以这个是第一个意象，就是要静静的道别，不要就是嚎啕大哭，污蔑亵渎了我们的爱情，感觉有点抽象，然后感觉有点责备。第九行，Moving of the earth brings harms and fears. Moving of the earth 就是 the earth，它讲的就是地震了，天摇地动的。带来就是受难与恐惧。Men reckon what it did and meant。人们会去思考说发生什么事，它背后什么意涵，什么什么天主生气来怎么样？不知道。But trepidation of the spheres, though greater far, is innocent。然后那个第二注释，你看下面注脚超长的，简单来说是这样子。古时候的哲学思维，他们是地心说嘛，就是太阳绕着地球转，所以他们就觉得地球是宇宙的中心，所以越往外看，它的那个层次越多。先是就是什么有风雨的，就是大气层之类的东西，然后再来他们就觉得是有一片钻石做的。罩子，然后上面镶嵌着一颗一颗的星星，然后星星会动，就是有点像是，就是如果你们有去过天文馆的话，就像打灯它会动一样，它不是真的东西在动，它只是上面在那个平面上面在动而已。然后呢，在这一层以外呢，还有更高层次，好像有12层吧。你越层次你越往上，你遇到的那个，天使越厉害，然后当然最外一层就是，天堂。所以他这边讲 spheres 球体，讲的是这个概念。那 trepidation 我们今天讲恐惧，他这边是用原本的意思，就是颤抖、站立。他这边讲的是天堂的地震，天震。然后第11行，虽然这样的震度是更强大的，但是我们在地表上毫无知觉，is innocent。innocent 我们今天说是无辜的、无罪的，但是它原本的意思是无知的。今天还是会这样讲，I was innocent of the knowledge，就是我不懂那个道理。我不知道这件事情，我不知情，不要把我抓走。所以他这边这个世界也是一个意象，他在比喻嘛，就是地震相较于天上的震动虽然比较弱，但是呢，我们的感受比较强，所以也是在就是叫他的爱人就是不要就是把伤心表达出来。因为如果表达出来就是变成有感的地震，那就比较是，不是那么伟大的爱情了。这样可以吗？好，再来。Though sublunary lovers love, whose soul is sense, cannot admit absence. Sublunary 回归我们刚刚讲的，就是上面有分很多层。Lunar 是月的意思嘛，所以 sublunary 就是月球以下的，其实就是地上的俗世间的人间的，人间的爱人，他们的爱情，因为人的灵魂是靠感知而成，所以爱情无法承认或是容忍离别。所以这个也是古人的一些宗教思维，就是人跟天使的差别是天使没有躯体嘛，没有身体，所以人的灵魂是跟身体就是结合的。我们知道人有灵魂是因为透过身体的感知，
所以 whose soul is sense， 人间的恋人，他们灵魂透过感知，因此无法容忍缺席。Because it does remove those things which elemented it， 因为一旦缺席，扫掉的就是灵魂的那个部分，感知的部分，就是那个远距恋爱嘛，你摸不到那个人，你就等于是少了一块肉一样。他说这个是俗世人间的爱情。下一个世界 ，But we， 但是我们呢？By a love so much refined that ourselves know not what it is， 借由一个修炼的爱情，修炼到连我们自己都不知道是什么。Inter assured of the mind， 我们的心灵彼此相照。它 assured 那个 ed 上面那一撇，单纯是因为少一个思节，所以特别发音，所以它撇下来告诉你这件事。所以因为彼此心灵相照 ，careless eyes, lips, and hands to miss， 少了眼睛，少了嘴唇，少了手，但是比较没有那么在乎。这边所谓少掉，当然就是少掉恋人的眼睛、唇跟手嘛。才这边也是在比喻说，相较于一般的恋人，我们的爱情已经高尚到就是身体不在，但是爱情还是可以长存。下一个世界 ，Our two souls, therefore, which are one, though I must go, endure not yet a breach, but an expansion。我们两个灵魂其实是同一个灵魂，即便我需要离别离去，但是我们不遭受一个断裂。Endure not yet a breach， 遭受的不是断裂 ，but an expansion， 而是一种延展、延伸 ，like gold to airy thinness beat， 像是叫什么？就是金，这个金属，它其实算是蛮柔软的一个金属，纯金，所以我不知道，就是用金的。艺术师吗？金属师吗？就是在做，譬如说黄金钻戒或什么的时候，他要改变人家形状，就是会一直敲打，然后敲到变成非常薄、非常细，像空气一样的那样的细。所以他这边是比喻说，虽然他离别，爱情不是断了，而是像金一样越拉越细、越长，但是一直都还有连起来。好，所以第四组是说这几个意象好像都蛮抽象的，好像没有特别感觉，好像没有特别安慰到。所以后面三个诗节的意象比较有力，而的确这首诗比较有名的也是后面三个诗节。If they be two， 如果我们的灵魂确实是一分为二的话 ，They are two so as stiff twin compasses are two， 他们的分法就像是。那个圆规的两只脚的分法一样，英文圆规至今都还叫做 compass。Thy soul, the fixed foot makes no show to move。你的灵魂就像是固定在中间那只脚，看起来没有在动。But doth if the other do？ 只有另外一只脚动的时候，你的灵魂才会动。And though it in the center sit， 虽然是固定在中间的 ，yet when the other far doth roam， 但当另一只脚远行的时候 ，roam 是在外漂流远行 ，it leans and hearkens after it， 它就是中间那只脚会欠着身体弯过去，然后追随着外面那只脚 ，hearken 其实是听，倾听。所以你可以想象人家就是像我刚刚听不到钟声嘛，我就身体牵过去听。And grows erect as that comes home。而当另外一只脚回到家的时候呢，中间那只脚也直立起来了。这意象真的是好感动，我的天哪！
Such would thou be to me. 你跟我的关系就像这两只脚的关系。Who must like the other foot obliquely run. 我就像外面那只脚必须要在外面就是跑走，就是要远行。Obliquely 是弯曲的意思，不是直线的。今天 oblique 这个字是间接的意思，以比较晦涩的方式。Thy firmness makes my circle just. 你的直挺让我画的圆圈能够正。And makes me end where I begun. 因为你，我结束的点跟我出发的点是同一个点。所以暗指说他终究是会回归回来的。听我这样很烂的翻译，大概也听得出来这个力道吧，这意象有多么天才。谁会看到圆规想到两个恋人就是远离啊，是奇怪。好，所以这一题第四题有想提问或是想补充想法的吗？好，那两首诗都讲解差不多，我们就可以直接跳到第五题第七组。这样讲下来，你们觉得人家说 John Donne 是个形上诗人，他们这样讲合理吗？好，所以第七组有同学个人觉得没有到那个层级，他这么就是这些比喻大部分只是意象，没有到一个哲学境界。那第二组你们觉得呢？也是第五题，你们的想法跟第七组一样吗？还是有其他想法？所以你是觉得其实已经抽象到一个哲学层次了吗？抽象的概念，然后它的一个第一认为的一个算。OK， 所以第二组有两个不同声音，第一个声音说其实还不到那个境界的。啊、第二个声音是说，其实，他用的意象之丰富跟这个抽象跟完整，好像已经离他的主题够远了。我们可以说他自成一种思维 ，something like that， yeah。好，谢谢。这个问题的我觉得有趣的地方就是，我们读文学大部分的时候不会特别 care 说人家的哲学是什么嘛，主要是看他的文学造诣跟意象跟感觉或什么的。但是当一个文学家他用的意象跟思维真的有接近那个边界的时候，诗读下来其实感觉 会差蛮多的。我们今天很多组别的讨论，不只是在 focus 在说人家人物关系怎么样，开始去讨论主角说的是什么内容，他这个内容背后什么意思，然后他这样的说法有没有效果。这是要有一定抽象的哲思元素才能够达到一个讨论的境界。好，所以 John Donne 这两首诗你们有想提问或补充什么吗？
好，没有的话，我们来做第六题。这两首诗，你们何以看出来是十七世纪的作品？我给你们五分钟讨论一下。哦，选一首就可以了，不用两首都讨论。
好，我们一起来讨论。第一首《跳蚤》，你们觉得有哪些地方符合我们讲的第十七世纪这个文学时代呢？这应该没有什么标准答案，你们觉得有关联的都可以讲出来。有同学要大喊一声吗？把握当下，有，所以你讲的是，接近后面倒数第，我再看第三页，第三页倒数第五行的 The Cavaliers and Carpe Diem Poetry， 骑士诗派与把握当下的诗。没错，他这首诗确实有把握当下的精神嘛，就是。也是一个即刻求爱的诗。他虽然不完全符合，因为 John Donne 是十七世纪早期的诗人，但是那个时代氛围已然出现了。自从那个詹姆斯一世上位的时候，就是国内的宗教政治情势已经开始紧张起来了，所以在乱世中总是要及时行乐，所以他确实有反映这样的精神。那如果你们有机会读真正的 Carpe Diem 诗的话，那个诗里面会明文说我们要把握当下，就是世界要毁了，赶快跟我在一起。所以不，虽然不完全符合，但是确实有反映这个时代精神。好，谢谢。还有吗？是。好，谢谢，没错，所以这位同学讲的是第三页的1616年下面那一行 ，wit and colloquial language， 强调文学强调机智、聪明才智，和生活语言的妙用，这两首诗都符合嘛？你看，就是跳蚤，谁看到跳蚤会想到跟人家求爱啊？真是脑袋有问题。然后第二首也是啊，就是他前面的几个就是什么上天的震动啊，然后什么什么，那个都是比较传统的比喻，但是只有到 John Donne 他才会想到用圆规做比喻，这也是很天才的写法。那语言也是嘛，我相信你们这一周有读起来有感觉到有稍微好读一点点，甚至中间有几行是直接看得懂不用查字典的，所以这语言有变得稍微生活化一点。但一样是可以表达很天才的想法，而且像跳蚤这一首到后面来一个转折，他这条路行不通，跑去用另外一条路进攻，这也是相当灵巧的写法。好，谢谢，还有吗？好，我还有看到一个，两个，我们说两个好了，还有一个是，我们看第三页1611年下面那一行，那一行下面 ，empiricism 实证主义，眼见为凭。跳蚤这首诗很强调这个吧？他看到了跳蚤吸人家的血，他才能够起一个话头，然后去跟人家求爱。到了第三四节。看到了那个女方把跳蚤杀了，然后还第二十行还去描述人家指甲沾到血迹，这也是反映一种就是很就是眼见为凭的实证精神。好，然后我自己还观察到一个是，我们说十七世纪是英国内战时期，詹姆斯一世一上位就开始有点紧张。跳蚤这首诗是不是也可以用这样的观点去阅读它？二合而为一，但是还是要努力说服对方说我们确实是有结合。就像是两个不同宗教派系，明明是同一个国家的人，还要花时间精力去说服人家说我们确实是同一个国家，就是不要自相残杀。但是到后来，
女方还是把跳蚤就是杀了，英国内战还是打起来了，是有点牵强，而且不合史实，但是反映时代精神而言，确实 是类似如此。好，我们看第二首。第二首，你们有观察到哪些十七世纪的特征吗？刚刚，好，等一下，刚刚有同学讲说这首也是语言用得很妙，然后也有一些很天才的写法，这边也有，还有吗？好，谢谢。可以提醒我一下哥白尼是哪一年发表吗？好，谢谢。所以这个时期我们有提说，你要说实证主义也可以，你要说就是英国持续向海外发展也可以，都是有一个快要变成科学精神的东西，很关注外在世界，我们可以这样说。所以这位同学讲的是，十七世纪再晚一点会遇到哥白尼，就是撼动科学界的日心说。虽然这个时候 John Donne 还没有遇到，但是你想想看，为什么哥白尼可以提出他的日心说？因为有了望远镜嘛，有了望远镜，然后开始关切就是天体运行，这个是时代精神的一部分。有学问的人不再只是研究古籍跟拉丁文、希腊文，还是有，但是另外也关注就是天体运行啊，世界的大自然活动什么的。我刚刚是不是讲望远镜？还没，那个是下一个世纪。但是没有望远镜，你也还是可以关注天体运行啊。所以这首诗还是地心说，但是那个关注已经开始出现了。那我刚刚其实已经偷偷暗示另外一个点，就是向海外发展航海嘛，才会需要用到人规啊，航海你才会就人规非常重要啊，所以他这种是用人规做意象，这个时期才是一般的读者会读诗的人，会熟悉的一个意象。你十六世纪谈人规，大部分人会跟你讲说人规是什么，或是那个知道是什么，但是没用过。到了十七世纪是比较常见比较熟悉的一个工具。好，还有看到什么特征吗？其实差不多啦，就差不多这几个。所以我们写期中考卷的时候大概就是类似这样的写法。好，所以John Donne 上到这边，你有想提问吗？我们十七世纪也上到这边，下礼拜要开始上十八世纪，所以我先来跟你们简介一下，请翻到讲义第四页。我们上周说詹姆斯一世上位的时候大家很紧张，因为他是天主教徒，但其实他虽然自己相信信的是天主教，但是他并没有改变国教。他如果真的改变国教，大概内战会提早40年开打吧。然后也有提到就是查理一世任命的那个大主教的做法越来越偏向天主教，可见当时国教还是以新教为主。但到了十八世纪，中间有一个，我们等一下会讲到詹姆斯二世，他就真的改变国教了，造成另外一番震撼。我们先从头看，1660年查理二世复辟，开启了十八世纪。
1660年虽然其实日历上面属于月历上面属于17世纪下半，但是以文化跟政治来说，我们通常把就是从这边开始称为一个新的文学时代。也有人称之为复辟时期。查理二世他的宫廷精神呢是很强调享乐的，追求财富与享乐。Refinement 是一个很客气的说法，就是追求美感，但其实他是一个享乐主义者。那个时候的上流社会的人都很纵欲。所以这个时期的文化氛围是朝这样的方向发展。到1685年查理二世过世了，上位的继承的是詹姆斯二世。他呢他就是一个天主教徒，而且企图改变国教，变成就是大家都要把新教东西收起来，然后要重新效忠那个教宗什么的。那这个就会带来一些问题啊，我们等一下会继续讲。但我们先讲一下那个思想层面。1687年牛顿的数学原理出版，不知道的话，数学原理就是他的那个万有引力说是这本书，所以他就提出有一个万有引力这东西，这算是科学界就是算是一个蛮早的一个普世科学原理被提出，或是可以说持续到今天还适用的科学原理。牛顿另外也发明了微积分，很早期的微积分。所以从此之后就是我们可以说英国正式进入了启蒙时期 Enlightenment。启蒙跟科学不完全一样齁。启蒙是更关照就是世界的科学原理跟发展，然后觉得说去研究这些东西是有意义的。但是他们还是保存着就是自然跟世界反映的是它是上帝的创造物，它还是有宗教的意涵在里面。但是宗教的精神也渐渐的就是有所变化，可以有宗教而排去宗教教条，徒留信念。所以第二点这边是 skepticism 怀疑主义或怀疑论，人们开始就是根据上一个世纪的实证主义，然后借此往回推，开始怀疑一般的教条、一般的信念，所以就出现了什么什么，上帝只是一个钟表师，他让钟表开始跑，他人就走了，这种说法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所以宗教信念还在，但是教条开始愿意去放弃了。然后从此也渐渐发展出所谓的科学方法。我们说上个世纪培根的散文开启的这个，但到了18世纪比较越来越通行，研究外在世界用科学方法观察、实验、修正。我还少一个什么？观察、假设、实验、修正。对，假设很重要。那另外呢，女性主义的发端也可以追溯到18世纪。我们说17世纪开始有上流女性有开始写诗受教育什么写诗，但是那种不是正规教育，那种就是譬如说老爸是个文人，所以就是是不是偷偷进他的书房读他的书，然后就开始写诗了。到了18世纪开始有比较正规的教育，一样是上流阶层的女性，但是比较愿意就是雇一个老师来教自己的女儿学文啊、学语言啊，这样的想法。那随着就是女性在文化意识的重要性提升，也带起整个文化风格的转变，开始有了情感主义 sentimentalism。意思是说一个人的情感以及情感表达可以反映他的人格。所以他这个想法有人称之为 the cult of sensibility， 情感的密教或是什么的，就是特别崇尚情感这一块。这个跟启蒙运动跟科学方法没有违背吼，因为如果你相信上帝创造世界，然后你相信
就是人是世界的一部分，那你不是纯粹理性，你是用理性的方法去关照宗教跟情感的核心，有点像那个明初的时候什么西学东用嘛，有没有？外表跟和跟内里虽然不一样，但是还是搭得起来。情感主义之下呢，有一个环节叫做 human nature， 对于人性的看法。这跟我们今天讲的人性不大一样。我们今天讲人性通常是说人本善人本恶什么什么的，就是大家都一样。十八世纪的人性是说人的根本是一样的，但是以可以用千万种不同的方式表现出来。所以人都是友善的，但是友善可以有很多不同的表现方式。人都是有爱心的，但是爱心也是有各种不同的表达方式。所以是一种你可以说同宗各异的一种人性观。那如果你相信情感至上，然后你又觉得人都有他的一个根本的一个 human nature 的话，那你去看奴隶制你就会觉得非常的反感。所以 abolitionism 他讲的是取消奴隶制运动没有成功，这个时候还没成功，但是这个社会议题兴起，那除了就是反奴隶制以外，也有一些其他社会运动啊，扶弱济贫啊，慈善机构啊，这个时候也大兴起。有了这样的时代精神，文学上面也反映出来了，所以这个时候的文学作品尤其是诗着重的是情感跟一个简单语言的表现。那当然所谓简单语言是他们的简单语言，我们读起来可能还是有一点小困难，但是我们从这边也可以看到延续上个世纪的变化嘛。上个世纪从传统语言变成日常语言，这边从日常语言变成简单语言，重点是表达的那个情感。但另一方面也有一些新的文体诞生，除了传统的情诗啊，然后什么悲剧以外，现在多了当然以前也有喜剧，但是这个时候喜剧也喜剧当道，讽刺文学小说，英国小说的诞生也是十八世纪，还有所谓的 Gothic Romance， 我们现在会翻成Romance， 其实它不是言情的意思，它 Romance 是一种小说，但是它强调的也是情感，不管是角色感受到的情感，还是读者读起来得到的情感。那它叫歌德式的意思是说有蛮多黑暗元素的，这个到第十九世纪会更夸张，但是十八世纪已经有了什么什么什么一个古怪的侯爵绑架一个女性，然后把她关在那个城堡里面什么什么的，这种黑暗的元素有出现，因为你要有人受苦受难，你情感才能够激发出来啊。英文的小说诞生，它一开始是从非文学演变出来的小说，所以最早的几本小说是什么书信体啊，或是伪装成旅游记啊，就是文体看起来像是写非文学，但其实内容已经是在虚构了。我们这门课到接近期末考的时候会读一点小说。好，所以这个是这个时代的基本氛围。到了1688年，刚刚提到的宗教问题就爆发开来了。支持英国国教的人，他们从荷兰邀请皇族远亲，进攻英国，就是要为了新教重新征服我的国家。邀请来的两个就是皇亲是 William of Orange 和 Mary Stuart。Mary Stuart 是皇亲，然后他的先生是 William of Orange， 一个荷兰人。然后他们就成功了嘛，所以叫做光荣革命，成功革了詹姆斯二世这个天主教徒混账的命。那英国很快拿下来，那是詹姆斯二世逃到爱尔兰去的。爱尔兰要过一个海湾，稍微比较难打一点，但是到1691年，也打赢了。
这个是算是爱尔兰进入英国史的一个早期的一个出现。但目前这个时候还是分为两个不同的国家。1695年有一个新的变化，人们的审查制，文学出版作品审查制改成出版后审查。所以你可以先出版，然后政府之后会派一个人去读，看需不需要，就是拿下来。但想也知道，不可能全部审查都抓得到。然后即使觉得要禁止的话，要把这些作品收回来，也不可能百分之百收回来。所以等于是名义上是有的，那实际上呢，它审查禁令的效力减弱蛮多。也就是思想可以流通更多人的想法跟一些出版品。1707年通过法案把苏格兰跟英国结合，成立 Great Britain， 伟大不列颠。这个法律效力至今都存在。我们说英国是 UK 嘛，联合王国，它有四个王国。英国跟苏格兰加起来叫做英国跟威尔士加起来叫 Britain， 这两个跟苏格兰加起来叫做 Great Britain， 然后再加一个北爱尔兰才叫做 United Kingdom。之前说詹姆斯一世原本是苏格兰国王，但是当他继承英国国王位置的时候，他并没有把两个国家合并，他是分别两边都统治，只有到这个时候才是正式合并。1710年通过第一个出版法案，不是出版，那叫什么？版权法案。所以以前真的是你觉得好看，然后你找得到一个印刷厂，你就可以自由印刷、自由贩卖。到1710年才开始有这个相关限制。那当然限制是限制，但是能够管得住多少又是另外一个问题。1720年 ，Robert Walpole 一个臣子，成为英国第一个史称首相的人。那个时候就是臣子的工作没有那么细分，像现在会说什么什么什么首相啊，然后国防大臣啊，然后什么什么，那个时候没有，那个时候就是国王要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但是 Walpole 为什么能够 被后人称为第一个首相呢？因为他实在是权力太大了。那个时候英国政府已经开始庞大到国王一个人没办法完全掌控，所以越来越多的权力下放给有能力的人，然后那个时候最有能力的人就是 Walpole， 所以到后来变成很多政府的行为跟规定都是他在掌管，但当然还是要向国王负责嘛，至今也是啊，英国首相至今也是每周要跟国王见面一次，报告就是国家事务。所以当人家跟你说什么英国皇家是什么虚位元首，国王没有实权，假的啦，还是有权力，你只是看不到而已。这个英国卫报好像两年前有报过，就是英国皇家他们其实有否决权，尤其是针对皇家自己的财产以及外交政策，国王是有否决权的。好 ,1755 年 ,Samuel Johnson's Dictionary of the English Language 出版。这个被称为 英文第一本就是全方位的字典。它不完整，因为是一个人编纂，不可能太完整。但是这是第一个不是专业英文字典。像之前有过什么不同领域的字典，这个是第一本所有的英文语言尽量想要囊括进去的一本。Samuel Johnson 是当时的大文豪，我靠，怎么可能？Samuel Johnson 是当时的大文豪。我们看到最下面，他过世，他文豪大到他过世，当作十八世纪的结束。那有了字典，代表说民间出版物也有，所以 periodical 是期刊 ，literacy 是叫什么？试读能力，就是能够读字的。
然后 public sphere 是公共领域，所以一般人民开始学会识字，然后可以透过期刊去发表议论，渐渐形成一个与统治阶级对抗的一股势力。所以呢，下一行 lower class 低阶层的人以及就是以写作闻名的女性也开始出现了。1763年，瓦特蒸汽机第一个被发明出来，要改良之后才会引起工业革命，那是下一个世纪的事。1776年，美国革命开始，掀起了新的政治思维。美国革命的重要性是，它是全世界不是当时欧洲第一个共和国，没有国王。那个时候，这个震撼蛮大的，居然可以有一个国家没有国王。同一年，亚当·斯密的《富国论》也成立了，这算是经济学的诞生，这个很重要，下礼拜会讲到。然后1784年 ，Johnson 过世，结束18世纪。下礼拜要读的一篇文章，它不是诗，它是一篇散文。它是一篇讽刺的散文。读散文遇到的难题跟读诗不大一样，读诗是要查单字，要搞文法。那个时候的散文很喜欢用冠带，所以如果你的关系代名词不是很强的话，你可能要稍微加强一下。好，所以记得是讽刺，不要太当真。读完之后下一拜来上课。